Yao Yan Wu, Shan Yao Qi Ji. Ai Xiong Di, Yao Bizi Qi Re. Gong Jing Ren, Yao Bizi Tui Rang. Yin Qin Bu Ke Lan Do. Yao Xin Li Huo Re, Chang Chang Fu Shi Zhu. Zai Zhi Wang Zhong Xi Le, Zai Huan Nan Zhong Yao Ren Nai. Dao Gao Yao Heng Qie. I hope I could get it next week. Could you give it to me? Of course. Really? Really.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You're welcome. Goodbye. Hey,成长，待会儿我就先撤了。我可不想当电灯泡，翰林还要请我吃饭呢。 哦，原来你早有情况了。你瞎说什么？许先生，冯小姐，汪小姐，你们都在啊？嗯，那我就不打扰你们了，好好聊。昨天晚上我去你家找过你了，可惜你不在。没想到今天可以在这儿碰到你。 你也姓叫吗？不是，正好跟一个朋友谈生意，就被拉过来了。生意又是生意，难道男人们都在谈生意吗？也不是啊，有些人就不用谈生意。那毕竟是少数人，没有人供养的人，那只有靠自己上手了。 有安排吗？没有。那你可以陪我走走吗？好啊。 很少开出学生的，你一定是做了什么惊天动地的事情。我只想问你，你后不后悔？我猜对了，看来我们还是挺有默契的。我说错话了吗？没有，我只是在想。 有些事情是不能仅凭热血去做的，否则就会成为时代的牺牲品。那你的学生时代就是你的热血时代，真想看看那时候的你。学生时代太单纯了，而眼下的时局是不允许一个单纯的人说三道四的。 甚至不允许一个单纯的人按照自己的意愿活下去。那个杀手何尝不想做大哥？但老天爷是公平的，想要得到，就必须要先付出。只是他运气不好，付出的是自己的性命。我觉得还是人的贪欲太强了。如果每个人都安于自己拥有那一份，不去窥视别人的。 这样就不会有战争，也不会有仇恨了。唉，可是往往现实跟梦想是事与愿违的。我很佩服那种能用自己的双手创造未来的人，比如说那位沙场的主人陈翰林的父亲陈连山，就是一位我很敬佩的老人。 你帮我求求你父亲，不要太为难他了。从小开始，我父亲就不让我接触他的事情。其实我心里也挺难过的，陈翰林毕竟是我的朋友，我也很不理解
我爸爸为什么要这样和陈翰林的爸爸作对？因为他有你父亲需要的东西。就像这细细的小雪，下过之后，地面总是会干的，又有什么意思呢？ 记得我刚到上海的时候，燕云跟我说过，这就是上海他们。燕云，看来你和他的关系挺不一般的。不愉快的事情总是会过去的，只要明天还能阳光普照，开心点吧。 我请你吃北平烤鸭好不好？让我再感受一下北平的生活。干嘛要那么破费？再说，北平的日子也没什么好怀念的。吃还是不吃？